唱一首歌送俾大家，希望你哋中意。呢首歌咧係我參加中年好聲音嗰陣時我嘅100強嘅歌，係咪啊？祝君好！送俾大家，祝君好。你冇。你不斷呼叫我還好，寧靜我的心下落，在那路講不出來沒結果，口和唇緊緊閉鎖。也一話都不算害怕，連累你一生一月看無缺，只依靠腳。